虎扑11月7日据北京时间今晚，埃弗顿将在主场迎战曼联。赛前，阿帅在接受采访时也是谈到了索肖的情况。安切洛蒂大方承认，他很同情索尔斯克亚在这样的公众监督下所遇到的难处。他表示，我挺同情他的，因为我们的工作并不容易。但话说回来，他想成为一名优秀的教练，所以他现在才有压力的。但谁没呢？我现在也有压力啊。双引号。双方交手战绩方面，埃弗顿在最近三场联赛面对曼联的比赛中保持不败，一胜二平。上赛季的两场比赛都以1-1结束。